产党！共产党！共产党！习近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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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奉权制！奉权制！牛逼！谁呀？解放乌鲁木齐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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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老百姓有多少活不下去了？您知道吗？您知道吗？你把我们关起来是为了保护我们身体健康。那你有没有想过，病毒它已经放过人类了？是你们不愿意放过我们。说得好！谁？要完蛋了，这个账是记在那儿的，一旦他出事了，这个账全给你拉出来了。别看你今天闹得欢，小些啊，今后拉清单，这都得应验的，不要干这种事情。头上三尺有神明，一定要有敬畏之心。一是居民家庭电区线路府上安装不符合消防安全管理规定，埋下了火灾隐患；二是发生火灾的楼层长壁式防火门未保持关闭，导致火灾迅速蔓延扩大；三是着火小区道路狭窄，私家车停放混乱，影响消防车快速到场处置；四是部分居民自防自救能力弱，对居住建筑中通往楼顶的第二安全出口位置不熟悉，火灾发生时未进行有效的扑救及时的逃生自救。喷不上呀，他是不是都没有意识到他没有喷上呢？中国政府呢是高度重视，因为政府的宗旨呢就是把人民的生命安全、身体健康放在最高位置，所以对这一次的疫情防控工作呢，我一直是在亲自指挥、亲自部署。16楼我们现在已经很缺氧，我们小孩也不行了，我们现在太缺氧了。那如果我这个冰箱做出阳了，阳了。我知道，我说如果我冰箱做出阳了，是要把我冰箱拉走隔离吗？冰箱拉走隔离？把我冰箱拉走？
你要啥子？你输了，你来。哦，你说我参与的啥子嘛？你输了。我凭啥子要出来？我出来进来。你去哪？庐山啥子？蛤蟆。几个孩儿这个蛤蟆皮？蛤蟆皮。是你妈呀！这个蛤蟆皮出来！中国人民已经取得了抗击新冠肺炎疫情的战略性胜利，包括你们在座的这些外国记者，能够在抗击疫情期间生活在中国，你们就偷着乐了。有的国家都宣布疫情结束了，看国外的球场上都坐8万人了，都不戴口罩，那我们为什么还要动态清零？没有深爱那有悲，何不惊扰我的梦？我们庄上有挖器官的团伙，我叫王彩凤，我实名举报我们庄上有挖器官的团伙，希望大家注意啊，因为我就是其中的受害人，他们经常用催泪瓦斯啊或者什么的，用车子转来转去的啊，你们要注意。我们都在用力的活着，爱恨成败里赢过也输过，也曾灿烂失落，无悔选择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中国人民已经取得了抗击新冠肺炎疫情的战略性胜利，包括你们在座的这些外国记者，能够在抗击疫情期间生活在中国，你们就偷着乐了。违反政府在紧急状态下发布的命令，怎么一直不听劝？我给你拿着，性安全的。疫情防控，这回不让撒尿了，封上了。这家不听话，看他撒尿给封上了。莫言说，做人最痛苦的是克制自己说真话的冲动，尽量融于庞大的沉默群体之中，然后强有力地束缚原本的自己，让真实的自己放弃思考，放弃观察，放弃逻辑思维，放弃求真，最终归于平庸、怯弱、愚钝、麻木不仁，视而不见，听而不闻。